安总你好。我投稿，我想讲一件可以算是报复个渣男的故事。和渣男相识于考试抄答案，留个电话。哎呀，哇，这人和人认识的方式真是千奇百怪呀！和渣男相识于考试，抄答案，留个电话。我的天，真绝了！就是说抄的时候还不认识。在考场上临时起意说，然后还抄出感情来了。即便留个电话，两人也就没有联系了。咋的？没考上是吧？答案不太满意。有一次地震第一波刚结束，手机信号很差，短信电话很难接收。我拿出手机，收到了家人朋友的短信之外，就是他的短信。是寥寥几字，简单的关心，大约1月有余吧啊，短信给我表白说我喜欢你，想在一起。那时候的我太单纯，并没有认出他渣男的本质。也是很久以后我得知了，当年这个短信是群发，动感地带，当年短信群发 ，M 纵人他是不是？他的地盘听他的。动感地带 M 纵人，在我地盘这儿你就得听我的，太搞了，也就我能听懂，这小卖部这年轻人都不知道你在说啥。是不是？有没有年轻的朋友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我小时候也 M 纵人，我一天我那短信我随便发，我 M 纵人我。真听不懂，这小孩应该听不懂，正常。就是短信这个东西，我们小时候不是说纯用来收验证码的，还有银行的生日祝福啥的，不是。我们小时候真用，真写信，写挺长，有时候还挺开心。我喜欢你，想在一起，发现是群发。第一次表白我并没有答应，半年后又一次偶然的机会联系上，渣男再次表白，我心软答应了。和渣男谈恋爱也确实开心了一段时间。高考结束后，刚刚说的那些都是高中是吧？咱俩年纪差不多是不是 ？M 纵人高中生，刚刚那一切就是高中生早恋是吗？我喜欢你，想在一起啊！天哪，这都什么年代的故事啊！高考结束后，我如愿拿到了录取通知书，渣男复读了。复读期间让我帮他交话费，买复习材料。陷入爱情的我都乖乖照做。其实渣男家庭条件很好的，他复读认识了一个妹妹。我凭着女人的直觉说，男女没有纯洁的友谊，不要这样子。他们是亲情，妹妹怎么能是友谊呢？渣男说我小题大做。渣男大一开学，我说去渣男的大学，他找个人理由不让我去。后来找茬说分手。这时的我通过敏锐观察和深入思考，借着我从柯南里学到的知识，从柯南里能学到什么知识？姐们儿，真相只有一个，在柯南里学不到什么知识，好不好？我又想起王建国一个段子，他那会儿还会画那种，漫画段子，打麻将，画一个人打麻将，然后拿起一张南风，我是名侦探柯南。
我找到了他出轨的一系列证据。起初我震惊又伤心，也一度一蹶不振。1个月暴瘦20斤，人变漂亮了，大概是我得到的唯一好处。收拾好心情，我花了半年时间挂 QQ， 哇，就是这个这么古代的事儿，你是怎么记到现在的呀？记得还这么细啊？你还报复渣男？我看你爱他爱的深沉呐，姐们儿。这都是什么呀？我现在大街上找个小孩能听懂吗？我花个半年时间挂 QQ， 干啥？要出小太阳啊？干啥呢？喜欢太阳是吗？我建立了网络新身份，隐忍半年，摇身变成了他的学姐。我利用这个身份，自己弄了个 QQ 号，假身份，假 QQ 号，不是他，就是假装做了一个新的身份，说我是他学姐啊。利用这个身份，每天跟他聊天，哇，我的天哪，这什么东西啊？第一次亲密接触啊，这什么东西啊？有人还知道这个东西吗？太古早了。利用这个身份，每天跟他聊天，我知道他们吵架，知道他们的纪念日，还知道了渣男在这时候还劈腿好几个女生。你也是其中之一吧，这位学姐？以及让我交话费充发卡，是因为他给小三姐买 LV 钱包，所以没钱了。我的天哪，又古早又有钱了你！这那个年代，大学生就给人买 LV 了。这什么东西啊？这都是。所以没钱了，好，你们很快乐。聊得多了，我就经常给他出馊主意，表面为他好，其实都是会让女人反感的主意。哎呀，我这读什么呀？我感觉这是一封从那个土堆给扒出来的那种信，然后一个诺基亚这样拍一拍，诺基亚还能亮，点开以后里面藏了一封这样的信，吹土那种感觉。我没有不开心啊，我很开心，特别温暖，就是那种千禧年的那种。哎，挺温暖的，我读着，就是不知道你们什么感觉，特别有意思。最终我把他俩搞分手了，那个小三也恨上了这个渣男。渣男分手后，那个年代都没有渣男这个词儿，是吧？就这个渣男这个词儿有点跳戏，让我知道了我还在2025年。是吧？你如果用的是那年代怎么说呢？不知道。那年代应该说啥呢？那年代说那个说什么呀 ？GG 还有 GG 呢！我的天哪！花心大萝卜，哎呀，花心大萝卜这个太有古早感了。咱们重新开始啊！花心大萝卜分手后依然找我聊天。哎呀，这对了，这回对了啊！花心大萝卜分手后依然找我聊天，而我已经大仇得报，心情舒畅。又过了几个月，我懒得再玩这个游戏了。于是我找个破绽露给他，让他自己发现，原来就是我在耍他。后来听同学们说，他害怕我的名字，害怕我的星座，他没有遇见过这么聪明的女人。我真的感觉自己在读什么，就第一次亲密接触这种东西。同学们说他害怕我的名字，害怕我的星座，他没有遇见过这么聪明的女人。哎呀，我天！多年以后，各自成长，各自生活，直到有一天收到请帖，是朋友转发的，说不是说花心大萝卜要结婚了。花心大萝卜的结婚对象居然就是当年认的那个妹妹。朋友说我的预言真准，这俩人果然有事儿。我呵呵一笑，我说那有啥？这花心大萝卜不得善终，8成生不出娃。我们就当然了，是呵呵哈哈开玩笑说的啊。就在今年，朋友又联系到我，说我又说对了，那个花心大萝卜在四处求医，一把年纪要不上孩子，哈哈，这都是命数啊。那时候我还是年轻气盛，也是我为数不多演技智商爆发的高光时刻了吧，为自己出了一口恶气。结束了，姐们儿。
你这一封信全是忘不掉他，全是爱啊，姐们儿。QQ 密码都忘了吧，姐们儿，你 QQ 还登得上去吗？密码都不记得，还记得他每一个细节，每一次生气，他对你的每一点点的畏惧、退缩，你还到处打听他现在生没生出孩子来。你别打听他了，行不行？还有4分钟发券了。不得不给大家听一首。刚刚这封信，我脑海里一直是这首歌，就我们现在必须听一下这首歌了。这封信不配这首歌是不行的。版权我不管了，应该也没有版权了吧？这歌，这都多少年的歌了？这歌应该没有版权了吧？应该没有了吧？这都多少年了？好像谈恋爱哦，越说越难耐，不知到底谁才适合我的爱。搜搜 QQ 上有些留言很奇怪，男人不乖，女人不爱。偶尔自承认很帅，心地善良小古怪。问今年你几岁？谈过几次恋爱？傻得无法呆，这是什么异时代？异时代。赶快对他说声拜拜。哦 QQ， 爱是真是假谁去猜？不管他大不想见面。劲舞团。只要过劲舞团。像举手变空白，继续聊聊心里的阴霾。我必须玩把劲舞团，我现在谁也别拦我。还有2分钟发券。太有意思了。哎，这歌听都听了，咱给他听完了。结论 M 揍人，联系上了，互动上了。说 QQ 爱是真是假，谁去猜？说不定对方他是杰伦。M 送人，在我地盘这儿你就得听我的儿啊。刚跟的，你看就一个年代了，千禧年，哎，太有意思了，这个信太有意思。杰伦的歌也放一下吧，啊，放不起啊，放不起。还1分钟发券了。我那发券了，大家抢完券买点东西吧，感谢啊！我在网上发现过好多这种账号，我特别爱看一个什么呢？他就是放，你们可以回去搜索，有一个账号，他就一直放千禧年带的电视广告，我一看能看一晚上，太有意思了。就那个时候的广告都特别的。就奇怪的，但是又很温情。
什么摩托罗拉音乐手机啊，音乐手机说是，那人在大街上就开始跳蹦。哎，真好玩，有些特别有意思的一些广告。那个时候还有一个周星驰跟冯小刚的那个绿茶的广告，我的天哪！我那刷到我都看傻了。敢想吗？周星驰拍过广告。我要沏杯茶，我要天堂水沏的龙井茶。周星驰。你们可以搜搜，有些小朋友就没看过，你们可以搜搜看看。不出意外的话，周星驰这辈子应该不会再拍广告了，看看吧。太就是，哎呦，这哇，这感觉。感谢，辣片没发货，你赶紧问问啊，问问客服。哎，太有意思了，那些广告。加赠百草味的礼盒一个，哎，这礼盒大家赶紧买啊！这礼盒获得加赠还是很值得的。一大盒各种百草味的小零食，完了再送一个徐志胜啊！这卡皮巴拉长得跟徐志胜一模一样，你回去就知道。然后再所有买了的人给抽3个人送。真的特别像。哎，算了，我懒得拿，就这样吧，真特别像。你们刚刚有人看过，帮我证明了。感谢大家点点关注啊！我接着读信了。哎，刚刚这个 QQ 爱给我整，一瞬间换灯片了，走马灯了，想起了好多。但是你说想起什么事儿，我还想不起，就能想起那种感觉。用着小灵通黄色的屏幕打字，跟女同学聊天儿。我是后来才当上 M 纵人的，我一开始是一个小灵通 boy 啊，我是后来这个觉得小灵通实在是不太行，才当上 M 纵人了。然后就是在网吧，那会儿就是谁要去网吧，他手里得塞一堆纸条，干嘛呢？就他刚说的挂 QQ， 就是我不去，但是呢，就让他去把那个 QQ 号给我登上，然后可以攒那个什么，变成那个小太阳还是什么。那会儿是哪个同学要去的话，就得恨不得塞这么一大张纸，全是那个同学们的 QQ 号和密码去那个挂 QQ， 对吧？一下去，但是具体的人就是那个人是谁，我已经忘了，我不记得了。我当时在那小灵通跟谁发短信，我完全不记得，但那个感觉还记得，太有意思了。我跟你们说啊，我从小就是一个
该说不说，从小就是个浪漫的人。我一下想起来了，这能说吗？我想想，等等啊，我想想，这能说吗？应该没啥事吧？应该可以说。就我们内蒙啊，那个教学条件不是特别好，就经常停电。我印象特别深，就是那个楼一停电以后呢，我就去发那个小灯笼拿出来，然后叫一个同学，我说咱们出去。他出去干嘛？我说出去，然后就溜到那个教学楼对面，在那个树，就是有树操场一坐，台阶上一坐，然后说干嘛？我说你在坐着别动，然后你就看着这个楼不要动，然后一来电就特别来劲，就是一来电它整个楼那唰亮的特别好看。我说怎么样？走吧，回去上课吧。太有意思了。但是是谁我已经忘了。我这个人太坏了，人我已经全忘了，但就记得那个感觉，那个氛围特别好。删了一些情节。哎，对吧？我们每个人最擅长的事就是篡改自己的记忆。记忆不篡改还叫记忆吗？记忆一定要篡改才能成为回忆啊！你不修改不篡改能行吗？感谢大家啊！随便买点啥。锅巴那个过后还会有吧？最近没有。哎呀，李毅说上年纪是这样的。李毅，你也有这一天啊？又要引用王朔的名人名言了。年轻有什么的呀？谁没年轻过呀？你们老过吗？李毅啊，你也有这一天。李毅就是帮我那个我的小卖部那些剪辑啊，有一些有拍摄就是他，还有这个当的小卖部普通店员收信什么的。牛脆脆，你买一罐孜然，买一罐原味，再买一罐辣味的，怎么样？3罐的话送你2包那个酸奶小奶帽。这样的话，你以后不就知道自己爱吃啥味儿吗？来回购的时候。哎呀，真的是年纪大了。这 QQ 爱真给我行。我小时候我可真行。我可太行。
谁能想到我会在一个夜晚被一首 QQ 爱撞到？很正常啊。一个周一的夜晚被 QQ 爱撞到，是吧？那歌这哎，真的是，香水有毒，我的天，我的天！还有一个歌叫什么《孤单北半球》，是不是？这种歌都再也没听过。还有什么丁香花，是不是？这怎么感觉后面就没有再听过这些歌呢？这些歌真的很奇怪啊，朋友们。我觉得千禧年代呢，就是有一组歌就是这种气质的，那个时候就叫网络歌曲，有一组这样的歌，就是很怪，对吧？更经典、更流行的，比如什么李宗盛，咱们到现在都听都唱。更新的也有，它就千禧年有这么一段，也特别流行，所有人都听，所有人都会唱。但是一过去以后后来就怎么就消失了？就有这么一堆歌，什么孤单北半球，什么丁香花，是吧？香水有毒，对，猪，你的鼻子有2个孔，这全都记得，但是就哎，很妙啊，很有意思。对吧？就没了。现在有一些夜店好像会突然在那个大半夜的时候会放一些这种千禧年的歌，然后那个大家会蹦一蹦。心太软还是有人听的吧？心太软不会说这个，心太软不算这样的。求佛，对，我在佛前苦苦求个几千年，是吧？你看这一说都会唱，都能想起来。他确实不会再听，就那个时候就都听过。感谢大家啊！那随便买点啥吧，感恩。接着读信吧，这怎么突然成怀旧场了？年纪大了是这样，挺好的。我确实是那个什么，我还特别爱看。我小时候不是生活在一个那个矿场嘛，然后你刷那个视频号就能刷到，还有人在那生活啊！我去真的是一看能看一天。就他拍那个矿场现在长什么样，哇，就一直在看，我都能想起来，就是哪栋楼里是哪个同学，哎，我在那儿，大家一起在他们家，我印象特别深，他给我拍了一栋，你看下场，他拍了一栋楼，然后那个时候在那个同学家，还是录像带，这现在的小朋友肯定不知道录像带是什么，我们去租了一个录像带。在他们家，那个录像带什么电影我都记得，叫《星船伞兵》，看过吗？全是大虫子，那个人打虫子那个，是叫《星船伞兵》吧？还是《星河伞兵》？那电影老来劲了。星河战队，他好像原作叫星船伞兵，是不是？我后来还看过他那个原作小说。对，像对电影叫星河舰队，那书好像是星船伞兵。哇，那太来劲了，看着又害怕又想看。
录像带，很多人不知道好吧？我印象太深了，当年就是我们家那会儿刚有录像机，柯受良先生，有人知道这人吗？我不做大哥好多年，我不懂冰冷的窗。柯受良先生那年骑摩托车飞越黄河，我爸刚有录像机，弄了一盘那个空袋子，就在那个柯受良飞黄河那个直播把袋子插进去，说我一定要把这一幕录下来，以后反复的欣赏，特别激动，我印象特别深，录下来，再也没看过，录下来，故事录下来了。已经过世了。我这是喝多还听那个什么呢？笨小孩，大哥。我那天还听了一个。给你们讲讲吧，我在听的故事挺好玩，也是在网上看的。说当年那个拍什么电影，最佳拍档是不是？拍一个电影，那个时候港片竞争很激烈，就要看谁更狠。更勇，有一个镜头就要拍那个一个人骑摩托车撞碎一个大楼的玻璃，然后从这个楼里飞出来的镜头，然后请了好多这种特效师，老外都不行，都不敢。然后说是曾志伟吧，说我认识一个人，说如果他都不弄的话，他都不敢的话，这个世界上就没有人了，就是柯受良。我看柯受良接受采访说，就给了他3万块还是什么，请他喝了好多天酒，最后也不好意思拒绝了。啊，说特别那什么，飞完了之后，那些老外都过来拥抱，敬佩。真大哥，真的大哥，很有侠气的一个人哈。太有意思了。这一个 QQI 给我 Q 住了，不行，咱们读点现代故事吧。蛋总您好，这是我的第3封来信，我的天，是我不同时期面临3封都是不同时期的困惑，彼此没有太多关联。你也不用管我前2封写了啥，其实你不读也行，每次给你一写完，我的心中的困惑就减缓了不少。行，来吧，我读一读吧。啊，真的李诞，你得快关注一下，是吧？刚发现我在小红书是吗？快关注一下，快，然后随便买点啥，感谢啊。我是裸辞考研，目前正在等考研成绩的一个女生。前年呢，我突然莫名其妙喜欢上了公司里认识了3年的男生，于是我就表白了，结果被男生以刚刚分手还不想谈恋爱为由拒绝了，但我依然不放弃，和公司里另一位女性朋友聊怎么跟她多接触，约她出去玩。这不得不说，去看沉浸式的话剧还挺不错的，在灯光昏暗的环境中一起探索空间，可能会产生一些小拉扯，还挺暧昧的。
事后我当然也和我的女性朋友分享了这些过程。就当我以为事情会随着生活和工作中的更多相处明朗起来的时候，我偶然在经过那个男生工位的时候，发现他对着屏幕边打字边笑的一脸开心。我偷偷从他后面又经过了一回，发现和他对话的人是我那个女性朋友。因为那个男生的工位就在我回工位的必经之路上，我每次去上厕所回来，他3次有2次都在那里聊天傻笑，回回都把微信放在最大的显示屏上聊，想不看都难。而每次我发现对面都是那个女性朋友的头像，我感觉事情好像不对头啊。于是我就问了那个女生：“你俩是不是在一起？”她说没有，并表示作为知情人，她很抱歉，她后面会保持距离的。我说你俩在一起也没事儿，和我说一声，我只是感觉自尊很受挫，我要缓冲一下。她当时各种安慰我说我人很好，我当时感动坏了。其实我自卑呀，对每个夸我的人我都感到感谢。后面不多赘述了，他俩就是在一起了。我不确定他俩是不是不想伤害我，所以搞地下恋，但全公司都看出来了。是啊，你那微信放在最大屏幕上聊，想不看见也难呐，还地下恋，上网了都，什么地下恋，网上恋呢？当然也没和我说，正如我前面和那位女性朋友说的，我发现的那一刻真的自尊心很受挫，我感觉自己是小丑。后面为了提升自己，我离职备考去了，也没再跟他们接触过。对于那个男生，我心里也没有喜欢的感觉了。我以为过去了1年我不在意了，却在昨天看到他们的结婚朋友圈时，心里咯噔了一下，咯噔了。我突然感觉很难过，哭了出来，但我不知道为什么。高兴，喜极而泣，看着别人要结婚了，高兴，我也会这样啊，很正常。我确信我心里不喜欢那个男生了，但我为什么还是感觉好难过？看人结婚哭正常，感觉他要受苦了嘛，对吧？同情一种是吧？因为我的不自信嘛，备考这大半年里封闭自我，不知道不怎么和人接触，感觉还挺好的，但会有种未来祝孤生的感觉。什么？哎呦我天，这词儿也够好的。还有我好焦虑我的初试成绩，是你赶紧这不自信吗？没啥，就是有点那啥嘛，痛苦嘛，想起来给他屏蔽完了，是不是？完事你我就去留言了，恭喜，3个小爱心。你的痛苦只是一时的，他们这朋友圈又不能删，整个婚礼期间啊，都得膈应。好吧，算了，别去了啊！就说一说解解恨，没必要。你给他屏蔽了就完了，我就不看不就行了吗？是吧？看你也不像那坏人，你要是坏人啊，以后在他们人生的每一个重要关头，结婚恭喜，生孩子，孩子好可爱，真像妈妈，恭喜，3个爱心，孩子上学，恭喜恭喜他们一辈子，他们的一生都在你的恭喜中度过，不敢想。多难受没必要，我只是说说过个嘴瘾，别这样。香没了，线香暂时没有了，来点别的吧，感谢啊，感谢，感恩，没必要，姐们儿，没啥自信不自信的，赶紧啊，期待你考试成绩吧，你赶紧，算了。但我和我前任是大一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但我俩总谈1个星期就分了，
啥玩意儿？总共谈个1个星期，期间也断断续续、分分合合，一共就1个星期，期间还断断续续、分分合合，这就8天了，一共就7天，啥玩意儿？我俩总共谈1个星期就分了，期间还断断续续、分分合合，8天了，一共就7天，怎么做到的？怎么做到的？是不是打错了？学期是不是？最近一次吵架分手是跨年那次，应该打错字了。他好像没有什么过节的习惯，但我平常是个仪式感很重的人。然后我主动提出让他想想，过节后刚开始，让他去想想怎么过节。刚开始是找的连麦看电影，跨年，我们是异地，我没同意。连麦看电影跨年，连麦看电影没同意，挺别致啊。拍个就什么 reaction， 干啥？导演评论吧。当时因为这事儿，俩人情绪就已经不太好，后面说着说着，让他点个束花，可是去拿的时候，后面又说花因为过节不能自己选着配，和手写贺卡也不是他特别中意那种，事后就吵起来了，我把花扔了。事后他的解释是觉得他一直没受到我的认可，而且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是相互的，我当时也没有主动说送他什么东西。我的在意点是他当时送花，心就感觉不成。我天，我昨天刚给后干送完花。送花不对吗？啊，心不成？我挺成的呀。啊，态度不好。诸如此类的问题还有很多，连打语音、换情头、安排约会时间，我觉得最不需要争执的事都可能需要和他进行一番争执。在刚开始第一次分开的时候，我还陷入了严重的自我怀疑，因为当时他说我太幼稚，提分手伤了他的心，所以之后我思考了很长一段时间，自己是否真的太过情绪化。在后面我也谈过别的男朋友，但是也都不是很顺利，每当失败一次，我就会再回想起他的话，那时候几乎每天都在琢磨自己是不是真的不适合谈恋爱，性格有什么缺陷。直到现在他又再一次找我，想和我面聊。我之前测 MBTI 的时候，他是 ISFJ， 我是 INFJ， 都说这是荣格8维，这什么东西？荣格干啥了？荣格不是荣格8维，荣格干什么了？荣格练上武术啊？这怎么像一招啊？荣格8维，什么玩意儿？这什么东西啊？荣格不是一个心理学家吗？这，我的天哪，这怎么金庸起来了？这什么东西啊？荣格8维，听不懂啊，这什么东西啊？荣格8维是什么？我的妈呀！哦，还真是他提出的。荣格在心理类型中将人类情感分为8倾与外倾与内倾，形成了8种不同的感觉。我的妈！我天！完全相反的，都说这是荣格8维，完全相反的人格很难相处，是正常的。词不大意也确实，我的确也在很长一段时间真的把原因归于此，但我也深知这绝大一部分都是开脱的借口，我也弄不清他好像的确喜欢我。大学4年，即使我谈了新的对象，他也没跟别的女生接触。我说过的事他也都会记得，但好像他也没有那么喜欢我，不会主动了解我喜欢吃什么喝什么，爱好，想考哪所大学。你不已经在上大学了吗？所有这些都是我去主动说，所以当他再次提出见面时，我拒绝了。我知道见面容易说不出话，我非常讨厌见面时气氛变得紧张僵局，所以每次见面后，我基本上都是答应了再次复合这件事儿啊。这么害怕僵局吗？打破僵局的方式就是马上答应复合啊。
我的天！我总觉得我和他沟通不行，写这封信也不是想说什么复合什么的，我只是觉得我目前心里的责怪和不解，让我对这段感情难以做到释怀。所以，请你分析一下，人不对，分析啥呀？换个人儿。但后面还有，又来了一封信，刚已经祝我那个红红火火了，又来了一封信。但他又在元宵和情人节都给我发个节日快乐，我忍不住去问他想表达啥的情况下，他跟我道歉了，是我一直想要的态度和言语。这回不八维了，荣哥也不能把你们分开了，这回又爱上了，荣哥八维不好使了，这回是我一直想要的态度和言语了，这回人格的事儿不行了吗？ISFJ 和 INFJ 能往一块出吗？你刚刚不是说什么荣格八维吗？不是，这会儿不行了吗？这会儿就行了啊！别测了一天，测完你也不执行啊。虽然他后面提出要见面告别，哎呦我的天哪，这俩小孩见面告别，哎呦我的妈！我拒绝了，我怕自己见面明知会拒绝的尴尬，又会松动啊，又要跟他复合。其实说实在话，我想在他真正意义上和我道歉的时候，我感觉已经释怀了。也许我做不到的原因，是因为心中的怨怼存在。在这段关系中，我也有很多不足，我觉得他也算是还不错的人。我收回背地里对他的吐槽吧，哈哈哈，收不回了，刚念了。不过确实之前的消磨让我真的没有精力。哎，巴卡，我也希望什么，谢谢啊，谢，多谈点啊，谈少了，行吗？别分享这一天，有啥好分享啊？多谈点就没有时间和精力分享啊，把有限的精力和时间用到无限的恋爱中去，想啥呀？一天。